先30 FPS 吧。有没有想说那个激战 W 60 FPS 试试看？前面还 OK，后面就不 OK 了，后面就开始断线。噔噔噔噔，哟！OK，我们来继续爆破了，安安呐、欢迎来收看。我这边65%，我去把它完成，然后接下来打这个地方。开车喽，开车喽！不错。哎，二人啊，不关我的事，他车抛锚不关我的事。哦，车真的是有点难开 ，GTA 5的车好开多了，辛苦啦，辛苦辛苦了，忙到9点多。我倒是谢谢，有位好像也还可以啦。现在虽然我也比较忙一点，但还行还行。我说刚刚原本下午的时候，飞翼他谈到《金庸群侠传》，我原本想说去下载来看看好了，然后意外翻到那个别的作品，翻到那个《猛战无双》。三国志13的 mod 版，然后玩一玩，觉得说还不错，还蛮有趣的。聊天室又没显示，等一下，不会跟真的不会两三次，超过三次吧？再看，有没有比如说哪个神功啊？你要去练，还是说要练神功必先自宫，然后之后再一个说什么不必自宫也可练成神功？应该不会这样吧？本是死人的武功秘籍。夏威旅游，那是我们的豪小大大。豪小大大在抽奖，跟他说会抽到那个、哦、夏威夷旅游。啊 ，sorry，可怜的家伙，神装啊，神装神武哎。辟邪剑谱跟葵花宝典。两 个真的是最强，两个一起练，不知道两个能不能一起练啊？葵花宝典跟那个辟邪剑谱，首先你要先去找一个会五虎断门刀的人，让他帮你阉了，阉了之后你就可以练那个两大神功。下午原本想说40 FPS，然后结果它断掉，可能是网络问题啦。不过我正当防卫，我还是先试试看30 FPS 吧。毕竟这游戏本身好像就顶多48 FPS 而已。不过对一个早期的游戏来说，2010年代那时候25 FPS 的到处都是，喂。我一来就开始，人真是有事没事哎！我一来就开始通气了，你们到底有何居心？红尘欲念爪，加成
不怎么样，但被动打敌人即靠气力让对方难而生。为什么越来越奇妙啊？一个是可以帮人家淹掉，然后现在是连那个男儿身都出来了。神奇神奇。哦，有了有了有了。Kill here！辟邪葵花可以一起用，我们想说那两个一起用不知道会变多强，现在看来是真的很会变成绝世武功高手吧。我先退出，拜拜。不血之线太棒了，不关我的事。阉人的爪子，等一下，你不是说可以变成男儿身吗？这给人家阉吧，不是阉人吧？给人家给人鞭啊，不是把人鞭拿走啊。大闹紫禁城，说侍卫变公公，连皇帝都被你阉了，到时候谁来继承啊？没有子嗣啊！哇，也太狠了！每个跟你都不敢，我觉得如果 AI 可以提升一点，后面那些 NPC 根本都不敢跟你决斗吧？每个跟你决斗就开始被阉掉，谁敢跟你决斗？69%、85%，这个再丢掉。We have a visual, requesting backup. 还有一个。令狐兄弟真的是意外，我怎么感觉好像非常不是意外。我的令狐兄弟成了旗下的牺牲品了。哦耶，拿到。It's a tough job, but somebody's got to do it.TOR 打到兽王山，你不是在挑战三国无双所有武枪？要不要挑战最高难度？马上跳到 TOR 了，要不要打蒙战无双啊？刚刚发现一个游戏蒙战无双，我觉得还蛮有趣的。不关我的事，咚咚咚咚。我也太痛了吧！你同伴还在这里啊！我就不信这样你下得来，让我想到以前玩那个龙骑士还龙战士，一边玩真三国无双一边，我觉得可以。啊哦哦！死掉了。我发觉我越来越会去找那个爬树，额外的爬树了。基地绕一遍，周围绕一遍，没有什么东西，应该就是互动式的要件。下一个黑市物品，
好，我们继续去过主线啊。网络有人把小宝淹了，开地狱模式，小宝传承东方不败的样子，一手拿针，一手拿枪。对，好像电影里面看东方不败也是拿那个袖珍哦，缝线针啊。电影里面啊，李连杰那一部啊，把任我行扎成蜂窝，任我行被贯穿，竟然可以活着，太厉害了吧！超强任我行哎、欸，金庸武神作。对，很那个《金庸群侠传》真的很推荐啊，一二三跟五都是。原本想说四代是要给那个半兵神仙处啊。可是他好像到现在还没有去做第四代，已经七八年了吧。然后金庸五之后好像要出金庸六，今年会出金庸六，所以你可以期待一下。我去那个官方网站啊，金庸群侠传五的官网，他那边有说今年2020会出六代。这时候就要说 surprise。可以期待五代，其实都很多梗呢，到时候六代我觉得会优化更多。有公测版的，哎，六有公测版的，六的时候好像，六的时候有公测版吗？啊，等一下我来看看。我也想看呢，突击步枪，就不能来个狙击枪吗？哦，这边没有字幕，抓到。But until I see that revolution beats in your heart, I treat you as the enemy.如果你在比武招亲把杨康淹了，杨过就不会消失，就会消失。这么一讲的确是啊，可是金庸群侠传我会觉得说可以像三国志一样，它有那个分年代表啊，可是金庸群侠传它好像是所有作品同时在一起。那字幕太小了，我看了有点难过。为什么汉化补丁就只有那一个啊？字幕超小的。如果我可以去设定它的字型大小，我一定要给它设定。哎，我们也有同伴呢。There is a radio transmitter inside the compound, from where I can hack into the enemy security and send out an order to stand down. Remember to keep me alive, Scorpio. Okay, move in. We got him.打晕！说不定以后的期待啊，他会新增那个年代表、欸，哎，我觉得有可能哦、喔。我其实想到，其实有这个可能，年代表像《三国志》一样，然后之后就可以真的会因为这样，然后影响到杨过不会出来。因为杨康已经趴了，我因杨康被淹掉啊！哦，喂，哪有人一开始就直接从火箭炮的、啊？一开始就直接火箭炮一发过来，被淹了，被淹了，我被淹了啦！他还刚好打到我的重点部位。放手！好人啊 ！Radio transmitter inside the compound, from where I can hack into the enemy security and send out an order to stand down. We move out. Remember to keep me alive, Scorpio. Regroup.
太棒了。就这个，就这个，这个火箭炮。哦，那个打不了哎、欸。那个竟然打不了，太扯了。我决定我要从旁边。竟然不失败。偶尔就真的没了，神仙采葡萄啊！不过猴子偷桃不是还有一个叫做神仙采葡萄？晚一点吃点心。我决定一件事，我要用狙击枪。我决定从旁边过去好了，火箭炮真的超烦人的。We move out. Remember to keep me alive, Scorpio.哦，搞定！哦，他那个真的是有够烦，一直疯狂发那个，自己要被宴请去武当，好像可以自己去进宫当太监啊，可以自己进去那个宫殿里面，然后会有个任务，然后你就可以当太监。就问你说要不要自宫啊什么的，三代的时候我记得是这样。还烟风清扬，为什么要把为什么要把令狐冲的师叔符阉掉？他传授独孤九剑呢，应该好好感谢他才对啊！Comrades, on me, on me. I have a clear shot. That mounted gun is tearing us to shreds.OK， 交给其他人，交给其他人。五代有，但没人偏可以吃。不要，我如果就算是我也不想去吃。超恶烂的人偏。真棒耶，这根本事情都丢给我们。这里有 N64 基站下载点。哦 ,N64 啊。Snipers! Take them out, Scorpio! 好，我之后试试看。哦，狙击枪，狙击枪。还要教我独孤九剑，可是你现在全是指法，装备只剩红尘玉念爪，能不能普攻？我记得不是有普通攻击吗？用普攻来打啦，不要老是一直把人家淹掉，到最后大家都变淹人。啊，你母后呢？
来看一下哪边还有道具。不是吃人边有加属性，没有，我不想知道这件事。 爆炸！爆炸！疯狂爆炸！这就是我们的爆破防卫。爆炸绝对不吃亏。 OK， 模拟王。那另外我应该之后吧 ，N64我觉得会蛮久之后才会做实况，到时候可以来看看啊。总之先让我先把阿法跟 OG 给搞定。附近有补品啊，我还不至于到会挂掉。 蹦！哇，跟充满着爆炸。现在玩游戏不爽，去玩金庸武就对了。可怜的风清扬，下一个受害者。 令狐冲是第一个，梁过第二个，无门派要干嘛就干嘛，真的超棒的。而且也不用担心说你做的不太好，就突然被扫出门派，我那个真的不行。奇怪，我做的还算 OK 啊，为什么我就被逐出师门？ 超爽快的，还能绑路人。等一下，原版可以哦？不是只有三四版才有吗？我完全没想到原版竟然有这个功能。 谁？哦，我输了，不要杀我，我输了。同样都是旋转机枪，我竟然输了。哇，我妈要死了！啊！ 先打补血，风清扬准备要上。喂，他是怎么躲进去的？有人可以告诉我他是怎么躲进去的吗？啊，不要，我不想，等下我卡换我卡点。 上面有加特林旋转机枪，以前我都习惯叫它旋转机枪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叫旋转机枪，因为它会一直旋转吗？我觉得可能是这样，因为一直旋转，所以被称为旋转机枪。
也要入队，完全都可以。Okay, we did it. I can hack into the radio transmitter here, but you have to watch my back, Scorpio. 哇，我才。哦，远处其实敌人命中率蛮低的。又来！我先进去，同伴，你先盯着。啊，他要死，不要，杀他，哦，不是我死，就他死，哎，我死了，你死我亡，不是我死，就是他死，太惨了吧！干脆让我们的那个 Rick 学那个劈邪剑谱算了。Okay, we did it. 要不然我们 Rick 的 transmitter here, but you have to watch my back, Scorpio. Rick 武力太低了。哇，狙击枪，我都没有狙击枪，你给我用狙击枪。All clear. Move out, Reapers. Oh, I'm really close now. 看一下，掉的应该是狙击枪。同伴加油，我先拿狙击枪再说。好，拿到了，你可以死了。我死了三次，老顽童是周伯通吗？又卖神剑，段誉不是应该要后宫团吗？为什么是西来都是男的、啊？该不会他们都想要学吧？被你淹了。别别，这听起来有点怪、欸，每个都过来想要被你淹。I need to get the right frequency, just a little longer.啊，远边那个又……啊，我决定我先破关好了。等一下我再拿那个要素，要不然一直都趴跳。傻逼哟！啊，这什么？傻逼哟 ！Victory！God of Victory！ 这不是魔戒吗？偷套六脉来学。真想警告那些人说，绝对不要去靠近你。靠近你，每个都被淹。哦，嘟嘟嘟嘟。这好像那种部落赢的那种胜利的圣歌哎，不觉得听起来很像吗？以前我玩那个金庸的时候，好像就算学到很强的武功，
也根本就没什么 NPC 过来跟我切磋。为什么你会有这么多 NPC 找你切磋？我真的很纳闷。虽然绅士版跟原版是不一样啦，可我还是觉得说太奇特了。